注意看，老头第一次进城打工，却意外撞见儿媳与其他男人甜蜜。老头当即质问儿媳妇这是干嘛，岂料男人走过来就是一巴掌，还让老头不要多管闲事。婆婆见情况不对冲了上来，对着儿媳妇就是一顿责怪，还声称你这样做对得起我们儿子吗？谁知富二代听后不仅不认错，对着两人就是破口大骂。几人的争吵声很快引来了一群保安，保安见男人正在欺负一个老头，当即就准备替老爷子打抱不平。谁知富二代开口道，我告诉你们，我爸是江城首富，我大伯是省城地下皇帝，我三叔是青帮江城堂口老大，我现在有资格羞辱他了吗？眼看富二代的实力如此强悍，为首的保安见状也只能摆了摆手，随之召集其他保安离开。等几人走后，富二代还想动手，可却被老头一记擒拿手，直接按在车上一动不动。这时的围观群众见状也纷纷叫好，谁知嚣张的富二代不仅不认错，还当即拿他儿子作为威胁。一旁的妻子听后也是赶忙劝阻，让老头不要毁了儿子的前途。老头听后也只好选择放手，可谁知当两人准备离开时，却被嚣张的富二代给叫住。只见他从车内拿出一个箱子，打开一看，里面竟是3000万。一旁的儿媳开口道，表示这3000万正是你儿子的，是我们俩趁你儿子不注意，刚刚才去银行将他的钱给取了出来。老头听后当即质疑儿媳妇，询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这是我的青春损失费呀，老娘今天就告诉你，这是你儿子欠我。谁知一旁的吃瓜群众都听不下去了，觉得两人真的太不是东西了。可不要脸的两人并没这么觉得。这时富二代开口道，如果想将这些钱拿回去也可以，但前提是一个嘴巴10000块。身旁的妻子听后想让富二代删他，可谁知富二代却认定老头。就在老头犹豫不决时，富二代一个嘴巴就扇了过来，紧接着又是第二个。眼看老头没了刚刚的气势，这时的富二代更加嚣张起来，随之一连串就扇了老头几百个嘴巴。很快随着嘴巴扇完，当老头准备拿着钱离开时，却被富二代一脚给绊倒在地。哎，你玩不起啊？不，这30万呢我还给你儿子啊，但是我这手啊刚才被您老脸给打痛了，这医药费你得赔啊，大概50-60万吧。程少的意思是这30万你今天一分都拿不走，还要赔20-30万的医药费。老头一听这才明白过来，原来富二代是把他当猴耍。一旁的老太也是赶忙道歉，让富二代能不能放过他们。可嚣张的富二代更加得寸进尺，甚至还让老头给他下跪，否则就拿50万赔给他。没办法的老头为了不将事情闹大，只能选择卑躬屈膝给富二代下跪。可不知足的富二代不仅将脚踩在老头身上，甚至还将汽车打着火，一个劲的往老头身上喷尾气。然而正当富二代得意洋洋之时，这时的儿子终于赶了过来。姓程的，妈敢这么欺负我爸，活腻了你！点击下方链接观看完整版。